想吃这口了。昨天看人家吃方便面，那家伙馋的。今天准备的方便面、粉丝、酸辣粉、好几种面，各种各样的面全都有。哇，开道。这家伙馋的呀！哎呀，馋的我昨天半夜了，啊，都没睡好觉。哎，汤大人的叫什么？酸辣，酸辣面。有点烫，这块剪一下吧，再来个这酸辣粉，粉丝管。太烫了，但好吃。再来个海鲜面，鲜虾鱼板面，这玩意儿好吃。这四个是后泡的，这有点烫，出冰嘴。老坛酸菜面，加点老坛酸菜。哎呀，出汗了，米姐，我就是汗出的。就我感觉，真的是好长时间不吃的话，这个方便面绝对是你最想吃的那一个。